今天要上的是数学乘法的解题。那解题要怎么去解？那我们先来了解一下乘法大概会有哪些类型的题目。以前我们学过的乘法里面，比如说像这种一包10元，那我要算7包有多少钱？你的反应都很快，那7包就70啊。那这个70到底怎么来？一包10元，2包，那我把它乘以2啦，就20；3包，把它乘以3，就等于30。以此类推，7包，那我就把10乘以7，就等于70。好，如果今天把题目再稍微做一下修改，我们当然先从小的数字来啊。那如果大的数字，看到大的数字，我们通常都会很害怕。我们可以遇到的问题就是，比如说一盒，一盒有15颗苹果，那我今天要买5盒，里面到底有几颗？那这种东西的话，当然你自己想啊，一盒15颗，我就把它乘以1，那就15颗啦。2盒15颗去乘以2盒，当然就等于30。所以以此类推，5盒的话，当然我们就用15去乘以5，乘解的话就会等于75。像这种2位数乘1位数的，我就不另外再解给你看了。我们之前有教过，你如果还不会的话，回去看4001的那个教学档案。好，那还有什么样类型的题目？比如说，你知道1分钟是几秒？1分钟是等于60秒。那我今天如果要叫你做计算，做5分钟，到底等于几秒？你自己想1分有60，2分是不是2个60？3分是不是3个60？所以5分钟，我们当然就是把1分钟是60秒，5分钟有5个60，我当然就把它乘以5，所以当然就等于300。所以像这样类似的题目，都是属于乘法有关系的题目里面。好，那还有没有？有啦，其实很多单位换算的题目都跟乘法有关系比如说我们以前学过的1公尺等于100公分嘛。那我今天如果叫你算7公尺，会等于多少？当然就是7个1公尺嘛，那当然就会有7个100嘛，所以7个100，我就100乘以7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还有没有其他的嘞？还有像以前我们遇过的类似的问题，比如说我在一个线段里面，我把它分成1、2、3、4格，如果每一格是60公分的话，那请问一下全部的距离是多少？那就变成什么？60公分有几个？1、2、3、4，是不是4个60？没有写，但是你应该都要知道，说这其实每一格都代表60公分，所以4个60公分，我当然就60去乘以4啦，所以16就等于240。像这种题目也是属于乘法的题目乘法的观念。3年可以换成几个小时？你就先想一下我3年。要先把它换成天嘛，对不对？3年先换成天，还记得刚刚那个顺序吧？
年先换天，换成天之后呢，我才有办法换成小时嘛。好，我们就按照这个顺序来的话，年3年等于什么？3个，一年是等于几天？年就代表365天嘛，我就把它乘以365，对不对？所以3乘以365就等于3、5、15、3、6、18、19、339，就等于1095天嘛。那再来1095天，这个天我们分开算好了。再来1095天，我还要再把它换成小时。那你要记得哦，因为我们都知道一天是24小时，所以1095天就等于1095个24小时，所以就等于1095个24小时，对不对？所以就乘以24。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答案算出来。啊，这个你自己去验算一下，好，看等于几小时。好，再来有一些题目是跟加减混合在一起的题目，那这个东西我们要怎么去解？我们来看一下，比如说道路施工，在一段道路上施工，每隔25公尺我要放一个警示的号志，每隔25公尺，每隔25公尺我要摆一个三角的号志，每隔25公尺要摆三角号志。那从第一个号志到第200个号志的距离是几公尺？从第一个、第2个、第3个、第4个，一直到第200个号志的这段距离是等于多少？那这个东西你不用去担心说，老师我真的要画200个吗？当然没办法了，画到完都下课了所以当我们慢慢来，你自己去想，我今天如果有3个号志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发现3个号志这边有几个25？是不是2个？如果摆4个号志的时候呢？摆4个号志，摆4个号志的时候，是不是有几个25？是不是就有3个？以此类推，5个嘞？1、2、3、4、5，5个号志，是不是就有4个间隔？这个跟我之前教你们的用手指头，手指头来记这种间隔的问题。比如说我今天号志是头跟尾都有摆，是不是就刚好跟我的手指头一样？头尾都有，那几个指缝，是不是就4个指缝？所以如果头跟尾都有的话，我的间隔就是什么？就是把间隔，我的间隔就是等于什么？间隔就等于数量减1嘛，对不对？间隔我的间隔数几个间隔，是不是等于我摆几个号志的数量去减掉1个？不管是号志路灯或者是种树这些数量，摆上去种的数量，去减掉1，就是我们的间隔。那以此类推啦。如果今天遇到的状况不一样的话，像我如果今天跟你讲说，我今天一题是，我只有头有摆号志，但是最后面的这一个我没有摆，最后面终点的这个号志我没有摆，那我的间隔有几个？
我的间隔几个？还有跟这种头没有摆，尾巴有摆的，题目在考你的时候一定都会告诉你说啊，我头摆，尾巴不摆，或者是说头不摆，尾巴摆。那你就根据题目的意思把这个图画出来，画出来之后你就可以算了嘛，对不对？画出来之后，你就可以知道说啊，我的号字几个跟间隔的关系到底是成什么样的关系？到底是要加一呢，还是要减一，还是刚好等于号字的数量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东西你只要画一下图，就可以很清楚。像这个4个号字，几个间隔？好，像这种缺尾巴的、缺头的，是不是也是4个间隔？4个号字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东西就是间隔就等于数量，哦，间隔就等于号字的数量。那像刚刚这种头尾都有的，间隔就等于号字的数量去减掉1嘛。那还有一种是什么？我今天如果头尾都没有，只有中间有摆3个号字，那这段距离是不是要算1个间隔、2个间隔、3个间隔、4个间隔？是不是要算这4个间隔？我如果要算这一段路途的长度，虽然中间摆3个号字，但是我有几个间隔？像这种头尾都没有的，就要算间隔数的话，就是间隔等于数量，号字灯的数量去加1，像这种就要加1，刚好等于号字。这种呢，间隔就等于号字去减1。像这种东西，你要自己去画一下图，判断一下。好，那这一题要怎么解？根据我们刚刚讲的，我今天头尾都有摆号字灯，所以我是从第一个摆到第200个。第一个摆到第200个，那第一个摆到第200个，是不是我有几个间隔？间隔就等于几个？我们刚刚教了，头尾都有的情况之下，间隔是不是少1？所以间隔就等于200去减掉1嘛，所以等于199。好，每个间隔是25公尺，每个间隔是25公尺。所以全部有199个间隔，是不是代表我有199个25？所以就用25去乘以199，25有199个嘛？好，所以乘起来就等于多少？心算有没有办法算？25乘以199。那如果我叫你用25去乘以200呢？想一下。怎么样算会比较快？你当然也可以用199去乘以25，这是没问题的哈，慢慢省。那我的话，我就会用200去乘以25，你自己去思考一下哈，200乘以25是等于5000嘛，5000再扣掉25就等于4975。好。这种方法你可以自己想一下，到底是什么关系？好，明天来我们再讨论。好，我大概跟你讲一下，我刚刚讲的，你如果听得懂的，你大概就去想一下这个过程到底怎么来的。好。路段有一个路段呢。路段上，我有放了50个盆栽，路段上放50个盆栽，那每个盆栽之间的距离，盆栽跟盆栽每个盆栽的距离。每个距离18公尺。那在这一个路段上呢，我头跟尾都有摆，从开始到结束我都有摆盆栽。
那请问一下这一段距离有多长？你就根据题目的意思，我现在有50个盆栽，然后每一个盆栽的距离是18公尺，你就知道说我一个树，我就说一个路段，所以这大概用一个竖线来代表就好。每一个有一个路段，我从开始我就放一个盆栽，开始就放一个盆栽，全部放了50个盆栽。那50个盆栽，是不是当然盆栽跟盆栽就有间隔？我跟你讲啊，头跟尾都有放盆栽，那这时候怎么办？当然就是我要先算一下间隔全部有几个嘛。所以间隔的话，就说有几个，头尾都有的话，间隔是不是少1？你看你的手指头，对不对？手指头5个手指头只有4个间隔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如果说6个盆栽，当然就只有5个间隔；50个盆栽，当然就只有49个间隔。好，那我们知道每一个间隔是几公尺？18嘛，所以你就用我全部就有几个18，49个间隔，所以每一个间隔18公尺的话，就有49个18，所以你可以用我的18公尺就有几个？49个。那老师，我要写49乘以18可不可以？可以啊。乘法的交换其实都没有什么大碍的哈，你就直接两个拿来相乘就好。那这个答案不用看就知道，50乘以18，900嘛，对不对？900再去减掉18，就等于882。不信哦，自己算算看啊。好，我用50去乘以18，就900。那我50少掉1个，18嘛。自己想一下，明天来再告诉你怎么算。